豪俊和畅意，畅快随心意。欢迎大家准点收看由创意100%冠名播出的《体育报道家》。随着各个越来越多来自全国各地的游客涌向兰州，我们兰州市里啊，各个地方啊，特别是运河历史文化的地点啊，都成了大家正向游览的好地方。今夜出发，要带大家去一个新深圳的历史文化标记。感受江西原生态非遗文化、城市艺术商业文化和神经塔祈福文化，这里是神经塔历史文化街区。咱们南昌呢是国家历史文化名城，具有2200多年的历史。神经塔作为南昌悠久历史文化的见证，历经千年而不衰。神经塔始建于唐天佑年间，是江南典型的砖木结构楼阁式塔，朱蓝青瓦，飞檐飘逸，古朴秀丽。与万寿宫历史文化街区不同的是，神经塔历史文化街区更多了一份古朴和悠然自得。本地土著鲜活的生活场景和传统非遗相互呼应，一点也不违和。来到神经塔游玩的朋友啊，一定不要错过这里的美食，地道的南昌味儿，入口就在这里。哎呀，大家都很爱吃小龙虾，融入夏的一种仪式感，夏天一定要吃，可以每天都吃。喜欢，非常喜欢，到了夏天就是基本上一个礼拜要吃一次。一些男生吧，就是包桌，然后对，可以吃一桌，下班了吃啊，然后打包回去，上班了也吃。作为南昌人入夏的仪式感，本地食客的第一顿小龙虾很多选在谭十三，没错，就是这家开了15年的本土品牌龙虾店。哎，胡大叔啊，听说我们的这个谭十三最早是从6张桌子开始做起。对，最早我们从09年开始，那我们店在南浦路天真巷那边，只有50平米，整个店只有50平米，然后包括厨房，包括就是说桌子摆，就总共摆了6张桌子。那么另外还有半张怎么分的？就是说啊，6张半了。对，6张半，那半桌就在一个空调下面，摆了一张小桌子，那大家也能坐一坐，就是说大家都喜欢到这里来吃我们的虾，所以也能摆个半张桌，充分的利用每一寸的空间啊。对，就是人太多了，能够占到半张桌子，能够吃上一顿谭十三也是不错的。这是大家的喜爱，感谢大家的喜爱。09年到现在，那现在就是开了有多少家了？目前的话，我们在整个江西省，包括第四门店，总共有6家门店。船山路、南浦路、天灯下，老城区的老南昌再熟悉不过的夜宵场景。螺丝龙虾、小菜炒粉便是本地人夏天夜晚3、5好友彻夜长谈的标配。从6张半桌子到现在的6家门店，谭十三始终保持与时俱进，推陈出新。做过有年糕的龙虾年糕啊，紫兰爆炒啊，然后霸王虾呀、黄焖虾呀、笋子虾啊等等，就是说应该是我数数应该是有20-30种东西吧。20-30种啊。对，那我算一下，就是一个月就是每天都吃不同的这个口味的咱们的独创龙虾。对对对，基本上都不会不重样哈。对对对。今年的第一顿小龙虾，没想到就这么的丰盛。我和一口畅意准备开动了。先来尝一下谭十三非常经典的这个油焖虾啊，这个油焖虾呢是我每次来谭十三都必点的。哇，非常新鲜的虾，你看这个虾黄都还在，个头也非常的饱满。虾肉好紧实，好软，好新鲜。这个油焖虾的它这个口味呢，就是非常的复合，里面放了很多的这个花椒啊，又香又麻又辣，而且呢酱香气十足，是一种非常复合的一种口感。蒜蓉虾一定要先吸一口它这个汤汁，因为它这个上面是经过这个勾芡的，所以第一口吸下去啊，非常的鲜美。谭十三的这个蒜蓉虾啊，跟湖北湖南的我吃过的蒜蓉虾也不太一样，它这个蒜呢用的是
紫皮的独头大蒜，这个蒜的品质就非常好，所以呢，蒜香味啊是很特别。谭十三以龙虾专卖而出名，今年推出的全新江西口味虾将烧炒融合，更添加了四味江西独有的地方食材。江西口味虾代表江西出战的最新鲜的啊，正是这个应季的鄱阳湖的这个藜蒿，每一根都很嫩，清脆的口感，带着这个春天的感觉，来自益阳的年糕，嗯，软软糯糯，烧得非常的入味，还有这个鱼干的辣椒，还有九江的酒糟啊，全部都包括在里面了，这简直是。怎么说呢，烧出了我们江西的地方特色，而且还烧出了我们江西的文化来了。以江西四城之味烧制来自鄱阳湖的高品质清水小龙虾，猛火烹制将嫩鲜辣汇成一碗，浓郁重口，一如江西老表的豪爽性格，再搭配火爆全国的选手江西小炒，这一桌充满江西风格的地道南昌味，让各地食客赞不绝口。南昌人肯定是那种无辣不欢的，对吧？然后就像这种今天我们点了个香辣味，可以看这里都已经被我们吃空了啊。然后还有我们蒜蓉味，就我个人是最喜欢吃这两个味道的，因为这两个味道最有味儿，而且重口。南昌人可能就是更喜欢吃这种味道重的东西，香辣的、云指的，还可以蒜辣的，不能吃辣的也清蒸的、蒜蓉的，药水。这是你自己要求要吃虾，还是妈妈带你来的？我自己要求。最喜欢吃什么口味的？香辣的。这是高手，有点不吃，就是这是高手，这是高手。重辣的，香辣味的吧。你自己喜欢什么口味的？我自己喜欢蒜蓉的。好军歌唱地，畅快随心意，干杯！畅意百分百，清爽好喝更畅快，带上畅意，尽情享受江西口味的小龙虾盛宴吧。这里是南昌，这里是由伊利畅意冠名播出的地保当家。谭十三从我们南昌开了一些年，从刘庄烧食到刘家分店，哎，学到了本地国家的灵活，以及外地音乐家的喜爱。跟谭十三一样啊，甚至还有更多年的老字号能玩得出几个啊？哎，广告，我现在随便玩几个啊，比如说本土火锅连锁品牌鸡鸡风。去年子重新开业个天安食街，成立一个点心连锁彭记优口等等等等啊，非常感谢大家一路支持，也希望有更多的朋友啊来南昌到广西，这些小伙伴们都可以啊可以体验到我们个广西南昌的美食。当然了，有想家的真正的南昌味道、广西味道，就要跟着我们个伊利畅意百分之百冠名播出的地保当家。好，休息我们今天的广告，广告是有更多精彩内容，别走开，马上回来。风寒湿痹，腰疼腿疼，疼喝鸿毛药酒，心里疼痛，颈肩痛，手腕痛，痛喝鸿毛药酒。鸿毛药酒治病又强身，每天早晚喝鸿毛，祝爸妈健康长寿。江西都市频道温馨提示：久坐久站容易引发腰椎间盘突出、腰疼腿疼、坐骨神经痛、椎管狭窄、腰椎骨质增生，呵护腰间盘健康，舒筋健腰很重要。要知道贵以专，专更对症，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配方专注，药材专选，工艺专精，成就了舒筋健腰丸的专药专治，强筋骨去疼痛。舒筋健腰丸对症广州白云山陈李济，济世出好药，传承400年。谭十三带我畅意，安排辣子鸡，热辣火锅配畅意，太空菌株带给你畅快好喝随心意。畅意百分百，添加太空菌株 K56，专为国人健康研究。好菌喝畅意，畅快随心意。豪门纷争，欲望与阴谋交织。那我必须做王家的长子。你们母子串通，霸占我们王家的财产，对不对？人心似海。爱恨只在一念之间。少华已经决定跟你离婚，这不是真的，对不对？只有一个妈妈，老婆
个蝴蝶形的胎记。你是我妈妈，还是林敏君是我妈妈呀？她该如何自我救赎？有一天，有一天，原谅她妈妈，不能杀我妈！加油！被告人林家佑，皇家看守所。不是我告的。加油，那是你的儿子。百万新娘之爱无悔，都市剧场每晚8:20。初心略略，广告社欢迎回来，国立新闻创意100%冠名播出的体育报道。马上进入就是我们先啊游戏的欢乐时光，今夜我们要玩个犀利又犀利。好，别急，我们扎西就来了。好菌喝畅意，畅快随心意。大家好，我是琪琪。好吃好喝好玩好欢乐，就在咱们地保当家的特别节目。今天呢，琪琪来到了新建区新城五月广场的永辉超市门口。我们今天要玩的游戏呢，看钓鱼。怎么钓呢？别着急，我们一起来看看今天的游戏规则。趣味钓鱼游戏规则，每组比赛队伍两名队员，一名戴上眼罩，听从另一名成员的指挥，顺利钓起5个纸杯后，本组队员迅速喝完一瓶畅意乳酸菌。两组队员用时最少的一方为获胜方，每人获得1箱畅意乳酸菌，落后方每人获得1板畅意乳酸菌。好，那么我们今天的第一组选手呢，是我们的小姐姐组，两位小姐姐都长得非常的漂亮哈。你看她们手上已经拿好了各自的道具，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做好了游戏的分工，是不是？最重要的环节，道具在我手上，是你蒙眼睛吗？对。所以这个重任要交给你，有没有信心？有。但这个游戏不那么简单哦。没事，没关系，试一下是不是？好，那我们各就各位，准备开始。看不见不？看不见。有点心里小慌张不？有一点。为什么呢？哎，怕做不好。没关系的，我们现在没开始，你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准备好了，我就去那边了，听我口令，准备开始，好不好？好，来，3、2、1，走。往后一点，往后一点，稍微往后，好好放，放放放。对对对。非常好，来，再往前提起来。走走走，往前走走走。慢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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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稳住啊！往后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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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保持那个瓶子不动哈。可以可以可以，放放。哎哎哎！没关系啊，我给你扶起来。来，继续。得往后，往，可以放放。非常的准啊！第二个小瓶子已经掉了。往前，继续往前走。脚不要偏哦，往前。慢慢走啊，慢慢走。好，保持瓶子的不动啊，要保持瓶子的稳定性。好，放放放。3、2、1。非常棒，厉害厉害。再往前，往前。再往前，提起。对，再往前，往前。再往前，再往前。走慢一点啊，走慢一点。好好好，哎，往后一点，放。好，第4个已经完成，最后一个，加油，提起来，提起来。好，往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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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往前，再往前一点，再往后一点。好像这个角度往左一点不是太对啊。左一点，再往后一点。这个瓶子现在在疯狂晃晃晃。小心小心，要保持瓶子的稳定。好的，可以放了。放。好，赶紧直接喝，加油！现在才1分22秒啊！加油加油加油！好棒啊，他们！来，最后一口。3、2、1，好，1分40秒。这个游戏要玩得快玩得好可不容易，不仅考验团队协作力，还得看速度，所以这个成绩已经非常不错了。第二组选手要想超越有点难度哦。第二组选手呢已经准备就绪，那么今天怎么会想到来参与一下我们的游戏呢？对，刚好碰巧随缘，刚好碰巧随缘，然后走的时候顺便拿点礼品走，是这个意思。是的，是的。您是听口音是东北人？是的，是的。来自哪儿？辽宁。啊，辽宁。啊，好嘞。今天参加我们这个游戏有没有信心？刚才的成绩非常好啊。
一定，我们挑战成功。打结巴了。有信心，有信心。你都不说话了，有没有信心？有。待会儿试了就知道，好不好？来，准备。经过第一组的比赛呢，我们知道这个总结下来就是得听话、听指挥，他让你怎么做怎么做，好不好？你准备好了吗？好，等一下啊，那我过来了，来，准备，三、二、一，开始。往下放一点，往下放一点，往你右手啊，哦，好，可以，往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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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倒掉了。哦，瓶子，没关系啊。然后我们要继续的是在这个位置吧啊。来，稍微往前一点点，往先别往下放，往前走，往前走。哎，对，往前走，可以往下放，慢一点，哎，可以，慢一点放啊，可以往前走，往高一点，慢点，往下放。慢慢，可以放，好，再往前走，抬高一点，对，慢慢放，哎，可以，好，往前，抬高一点，慢点往后，往啊，可以，放，好，可以。你这速度有点惊人啊，哥，他妈现在才50多秒，好，猜下的成绩，应该没有到一分钟吧。先紧张吗？有点儿。来公布成绩啊，成绩非常好，54.39。第二组选手以超出40多秒的好成绩拔得头筹，恭喜！今天的游戏结束，我们成绩也出来了。左边的小姐姐队呢获得我们今天的第二名，每人获得我们100倡议。乳酸菌，恭喜你们有欢乐还有奖品拿哦。那我们右边的这一组朋友呢获得一等奖，每人一箱，诚意满满，重量满满，开不开心？开心。你们总结了一下这个游戏的这个规则和经验在哪里？还是要听指挥吧，手感比较好一点。今天下次如果运气比较好，下次如果在超市里又碰见我们，还会不会来参加我们？会的哈。那我们今天送给大家礼品呢，也是由我们倡议乳酸菌提供的奖品。这个饮品可不是普通的饮品哦，它是获得了6项中国专利，添加了太空菌株 K56，更适合我们国人体质，更懂得我们中国人的肠道，专业调节肠道菌群，肠道吸收更畅快。问一下平时，因为现在已经到夏天了，对不对？想问一下各位小姐姐还有小哥哥哈，会不会担心，长胖？有没有想着跟我一样想刷脂？有，会还是会担心吃胖了，是不是？你们有没有？你应该不会吧？我也担心了。但是没关系，咱们这个乳酸菌呢喝了之后不要担心这个问题，因为它是零脂肪零添加的。恭喜你们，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哎，梦到眼睛第二年，个体要考验团队个协作力，也要考验那个平衡力，还真的是蛮好玩的啊！如果大家在线上碰到了我们个摄制组，记得一定要参加，为什么呀？因为有开心，还可以拿奖励。好，广告后头更多精彩内容，不要走开，扎西飞了。江西电视台都市频道温馨提示：头晕、头痛、胸闷、心慌，要警惕粘稠的血液正在堵塞您的血管，请及时清血。血液清，血管通，心脑才好。堵了！这茶壶堵了不要紧，像你三高、血粘稠，千万别再堵喽。是啊，就怕堵。用清血八味片呀，祝您红血清，心脑好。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血液粘稠均属红血范畴，红血不清容易堵，用清血八味片，祝您红血清，心脑好。清血八味片传承270余年清血古方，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血液粘稠，认准清血八味片，祝您红血清，心脑好。蒙奇清血八味片，鸿茅药酒精选67味中药，每天早晚喝鸿茅，祝您健康长寿。爱情是一生的双向奔赴，他捧出真心向我走来，我朝着幸福走近他。
彼此相爱，平等相待。彩礼代表诚意，是人之常情。不够。妈妈说，彩礼越多，过日子才有保障。可是我在家，我和家人所有的积蓄都用尽了，不够。在家，实在加不起了呀，这成了我难以承受之重。幸福断了，爱情与我擦肩而过。莫让高价彩礼断送幸福。要吃醋，女人爱吃醋，男人常吃醋，得当可移情，吃醋伤感情，聪明人会吃醋。你说的哪个醋？当然是长康醋。长康原浆陈醋，聪明的人啊多吃醋。五十岁以上耳聋耳鸣人数超过5000万人，耳内鸣响不断，听力下降，你还在为耳鸣耳聋烦恼吗？健康热线866-5-3。在顺境中等待你，用爱指明方向。媳妇儿，我爱你。老姨，我爱你。在逆境中等待你，用爱点亮希望。我相信在这个世界上，爱是真的有最纯真最初的那个模样。因为你，我现在我的世界变得春暖花开。每一个平凡人的背后都有一段真善美的励志故事。都市情缘终于等到你，温暖呈现。广告之后，欢迎回来。国立喜剧创意100%冠名播出的《提宝当家》，创意100%，清爽好喝更畅快。啊，接下来进入就是我们个创意 DIY 的环节。大家都晓得，我们个特别节目播出以来呢，已经用创意100%代表了一些茶饮，还有咖啡，更加用口感丰富的饮品代表各种美食，不但是解辣，而且还解腻。哈哈，今夜我们又有浪用一碗好家的饮料，交给大家哩。大家别急，跟着出发，马上出发。哇，又买了这么多的畅意，最近天天在家喝畅意，感觉整个肠道都轻松了很多，不仅健康好喝，我觉得这个畅意啊，还要把它喝出花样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畅意 DIY 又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好喝的独特的调制饮品吧。好菌喝畅意，畅快随心意。本栏目由清爽好喝更畅快的畅意100%独家冠名播出。在我旁边这位呢，是木家咖啡的小邓。上一期的节目当中啊，我们用这个草莓味的畅意100%调了一款好喝的饮料。那今天我们尝试一下用这个原味的再来一款，怎么样？好。这个原味的是不是感觉发挥空间会更大一些？这个畅意乳酸菌它本身味道就挺好了，对于我来说没什么难。想加什么都可以。对，零难度。好，那我们就一起来期待一下吧。取一个牛油果对半切开，去除果皮后加入料理机中，倒入100毫升的原味畅意100%，一个雪梨洗净后切块，投入榨汁机中，榨出雪梨汁，同样加入料理机中。喜欢吃冰沙口感的朋友可以往里面加入少许冰块，高速搅拌40秒，倒出，这杯清新好喝的畅意雪梨牛油果奶昔就做好了，味道怎么样？赶紧来尝尝。其实牛油果我平时自己也特别喜欢吃，有的时候甚至就是直接拿一个来削了就吃下去，因为它真的是一种非常健康的水果，可以降低我们的胆固醇，而且呢保护肝脏，而且呢对皮肤特别好。再加上润肺的雪梨，再加上我们的畅意100%，里面有这个太空菌株 K56 6项中国专利，更适合我们国人体质。哇，感觉这杯下去整个肠道都洗了个澡一样，真的是非常的轻松惬意，而且呢它还很好喝。
什么其他的水果可以和牛油果和我们的畅意百分百一起搭进来的？有的，它还能跟鲜橙牛油果还有香蕉牛油果等等一起搭配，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都说四月不减肥，五月徒伤悲，马上啊又到这个大热天了，又要穿短衣短裤了，这个时候呢一定要开始自己的身材管控了。如果说你管不住嘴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可以尝试一下用我们的这个畅意百分百加上一些水果，特别是牛油果之类的、香蕉之类的啊，来调一款属于自己的代餐奶昔类的这样的饮品啊，可以达到一个控制住口腹之欲的目的，让你的整个夏天变得美美的，而且呢它还非常的好喝哦。好，今天的畅意 DIY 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吧。畅意百分之百，添加膳食纤维，低糖零脂肪，轻松助消化。今夜我们回顾从一个雪梨牛油果来吃，吃不起嘞，真的是有一种清新的口感，绵密而又细腻。最重要的是特别健康，喜欢牛油果各种细腻口感的，还可以搭配其他的水果啊，比如说凤梨了、橙子了、草莓了等等。当然最不能缺少的就是我们72小时发酵带来的酸甜好滋味的畅意百分之百。抬杠杜国宇 DIY 系列。好，接下来我们继续在小便让我们一起来了解呀畅意百分之百的健康奥秘。好菌喝畅意，畅快随心意。不好意思，你们这个字幕有必要这么大吗？我们产品本身就好，直接说清楚就行了。畅意可是航天严选，品质信赖，这得加上 K56 益生菌，还有国家专利认证，这六本证书通通加上。中国专利菌株本是和国人肠道哟。守护肠道不能只有大字幕，得直接晾干货，毕竟畅意是专业的。畅意百分百，丹东草莓新上市。好了，今天的节目要跟大家话再见了。我的西游创意百分百冠名播出的提拔团咖，期待我们节目的后二，好菌喝畅意，畅快随心意。明天的节目跟进在老师看，锁定广西有道，开心快乐快提拔。明天再见，拜拜。